天我造大铁锅，看我大姐今天整点啥。大姐，你这大晚上快念干啥呀？咱明天整点肉末花卷吃。花卷里面还加肉？对呀，哎呦我那跟肉笼似的。对，没毛病。3碗面，放2袋酵母，来点盐，来点灰油，然后直接搁温水和面。好了，发着，咱等着咱蒸大肉卷儿。多少肉末走肉末花卷，你想象一下它就能好吃。这颗粒感挺重啊，这个肉。这可是大颗粒啊！调味儿，蚝油、酱油、味精、十字香，来点盐，来点葱花。对，刚才给它又加了点油里头，要不然总瞅着干巴的。哎，这才完美呢。看这面发的怎么样？就这面就闭眼睛发现了都。现在面食这一块已经不打怵了，刚开始我做面食可打怵了，我不愿意整面，发面就总害怕发不好。咋能不好吃？紧点卷，往后蹬的卷，卷紧撑的。上面给它打上灯。直接就放帘子上，就这样。对，哦，是这样的呀，朋友们。帘子。哎，像那面包型，想咋撅咋撅啊，朋友们，想咋窝咋窝。你想要啥型你就整啥型，这肉太多了。大姐后续整的这几个都挺好，你看这几个型，你看这是刚开始整的那几个，就有点不太美观。这是杀小鸡儿那鸡血，今天给它蒸上，一锅出。这是那个灰油，放灰油才香。走上锅。好。哦。计时15分钟啊，接锅。走，吃饭喽。走个闻，看没看那些，好嫩了。怎么感觉比那油脂肉都香啊？哎呦，烫嘴，好喝。那都嫩。妈，这咋这么嫩呢？那啥，差点味了。好吃。不是，而且还很鲜亮，它比那个鸡蛋糕好吃。是吗？还香主要是。我就是个小天才呀，那也太好吃了。我这搁的还都是瘦肉呢，还这么香。一口血，一口卷呢。哎，不说了，我要品尝美食。